梁永安，整天梁永安，梁永安的，年纪比你大这么多，怎么就连名带姓叫这么顺嘴啊？梁永安，其实有一些话，我也很早就想跟你讲了。你有空吗？我请你吃饭。我们俩，你在这等了我2个小时，就为了夸我名字好听啊？ 你是不是这样？小点声，是不是？那我先去训练吧。不是宋江川，你把我拽出来，一句话都不说。其实我是想……我想说，我喜欢你。在今天之前，我一直觉得，两个人如果要在一起的话，至少每个人要付出50比50的努力。 但今天我知道我错了，在人生中某些非常重要的时刻，哪怕对方只剩一个亿了，你也会拿出你的99，义无反顾。你是跟他们在一起时间长了，思想变幼稚了。台经理，你球员，靠网球能养活你自己吗？ 不管赚多还是赚少，未来可以靠自己赢出来。为什么非要离婚？因为我不想再演戏了。你觉得我们之间还有爱吗？最好的爱情，难道不应该是平视吗？是，我是有100种理由我可以拒绝他，但是只有一个理由，我没法骗自己。 但我觉得有时候，爱情也能打败一切。见你之后，我感觉好像我也要开始处理粉他。20出头，靠一把拍子就可以掌控自己的人生。我会努力成为你的底气。